兄弟们，今天是打造这条原生犀牛的第26个月啊，时间还是过得蛮快的。大家是否还记得我上个月开始尝试恢复另一个物种中华鳖？由于特殊原因啊，上次只放流了10来只，不过还是得到了很多网友的鼓励。现在我这又买了一批中华鳖，目前还在过水适应中啊。这个放流计划过几天还会继续。今天我们来深山犀牛，主要还是查看冷水鱼苗。上次过来发现了很多小鱼苗，不知道现在生长的怎么样了。我一过来就发现了一群鱼苗，生长状态很不错啊。更让我吃惊的是，这里竟然还有凶猛性的马口，估计是上次放流的鱼苗里面混了几条进来，这真是我的疏忽啊。不过不影响了，毕竟这也是当地的原生鱼种。因为现在到了枯水期啊，水位降了很多，鱼苗很集中，越往上走，鱼苗越聚集，这绝对是今天最惊喜的发现。你看，我一翻开石头，下面就有鱼，简直太多了。尤其是我面前这个小水潭，里面的大鱼小鱼太多了。我观察了下，树上掉下来的野果给它们提供了足够的食物，难怪这些鱼条条都很健壮。兄弟们，猜猜这个石头后面有啥？让大家看一下，近距离看一下，能不能猜到？看到。能看到吗？看这个水潭，这边大的都很犹豫，躲哪里去？没地方躲。像这鱼其实徒手就可以捉的。上游查看了下，一切都很顺利啊。今天带的西石斑种鱼，看样子能放到这个水潭了。我怕今年秋季又遇到干旱天气，保险起见吧，只能这样操作了。鱼儿过水期间，还是要检修下这台超大型幼虫喂鱼装置。我估计自从安装了这台设备，水下的鱼儿一下就奔了小康，多么逍遥自在。今天带了8条西石斑过来，一开始是准备带多鳞鱼的，可惜做不到。通过长时间的观察总结，西石斑、多鳞鱼、马口完全能适应这条小溪的环境。哇！今天还是有糟糕情况的。之前在这里筑的小水坝还是被洪水冲垮了，里面的水位很低，娃娃鱼也不见踪迹。我分析了下，上次应该是下暴雨发了一点小山洪啊，然后那个娃娃鱼有可能就沿着这个小溪冲到那下面去了。还有一种可能就是沿着这个小溪，它一直往上游爬到我们刚刚放鱼那个水潭里面去了，这个概率比较大啊。通过半天时间的实地观察，得益于今年良好的天气，水位一直很稳定，为鱼儿提供了良好的水生环境，鱼群数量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在增加，原生犀牛改造还是很成功的。